各位亲爱的兄弟平安。真久无看，伫真久无看的中间，我头壳一直咧想一首歌，总是足无拄好，竟然会当互我找到，因为这首歌是伫台湾公报社所出的送音集内底，但是我无送音集，拄好我伫网络顶管看到送音集有几本，伊是有拿迄个谱放伫网络顶管，拄好互我找到一条。 想要用这条歌，甲咱做伙来分享。伫咱认真前，咱先来读这个歌词。当我头前亲像无路，拄着试炼，真正艰苦，行伫坎坷、危险、死荫的山谷。耶稣一直遮早保护，经过人生黑暗路途。 唔惊大风雨，伫迄个中间有空格吼，空格的意思就是因为遮是音看较长，所以有甲空格。但是因为档案背过了，伊全空了边足大架吼。来下一页，你是阮的关山寨，我要美丽你是孤的，你用温柔慈悲安慰我的心，因为我是。 你的宝贝，你要陪伴我到落尾，你是我的大牧者，你是阮的关山寨，我要美丽你是孤的，你用温柔慈悲安慰我的心，因为我是你的宝贝，你要陪伴我到落尾，对这事你到万世。 咱来念看。当我头前亲像无路，拄着试炼真正艰苦，行伫坎坷危险死的山谷，耶稣一直遮早。 生路暗路途，唔惊大风雨。第一排讲一摆，因为我头前亲像无路，拄着试炼真正艰苦，行伫坎坷危险死的山谷。 亲像无路，拄着试炼真正艰苦，行伫坎坷危险死的山谷。耶稣一直遮早保护，经过人生黑暗路途，唔惊大风雨。你是我的关山寨。
你是我的歌山者，我要美丽是可喜，你的温柔滋味安慰我的心。因为我是你的宝贝，因为我是你的宝贝，你的陪伴我到落尾，你是我。真侪是咱人生所行的路，亲像这条歌所写的，头前看到亲像无路，试炼真正艰苦。总是当咱伫坎坷危险的中间，是主耶稣一直遮查保护。有真侪时咱讲主啊，你伫哪落？当我咧受苦的时，你谁啊无甲我做伙？总是有时当咱回过头来看的时，才知影。咱所经过，若是主耶稣帮咱，咱含一步都无法度往头前行。我想真侪时，咱的心情就是安尼，只不过咱敢有转来到伫上帝面前，求问讲主啊，愿你成做我的依赖。这条歌我上介爱的是伊的歌词内底所写的。毋是因为上帝是咱的关山者，我会当美伫你的心目下，我会当得到温柔、慈悲、安慰。上介宝贵的是因为上帝对咱讲，因为咱是伊的宝贝，因为上帝对咱来应允讲，伊要陪伴咱到落尾，要做咱的牧者。你是我的关山者，你是我的关山者，我要美丽你是可喜，你的温柔慈悲安慰我的心，因为我是你的宝贝，你要陪伴我到落尾，你是我。可喜，你的温柔慈悲安慰我的心，因为我是你的宝贝，你要陪伴我到落尾，对一生直到万世。咱做伙来祈祷。听阮的天父上帝，阮伫你的面前，搁一摆摆咧阮的心思意念，因为你知，伫阮所行过的路，有真济阮无法度向人来提起。有时，当阮看见人的外表是真好、真顺遂，看到互人真欣赏，总是阮的心内还阁有真济阮所无法度家己解决处理，以及来照阮的意思安排。主总是阮要将阮的一生、阮所行的路、阮的家庭、阮的教会，以及阮的身边每一个人交托伫你的手中。因为你是万王的王，你是万主的主，因为你是独一真的上帝，因为你是甲阮用生命同行阮的生命路的，互阮伫所行的路顶悬有你，成做阮的帮站，成做阮的瓦壳。主，我们伫你的面前，因为你高举你的名讲，你是独一真的上帝，独独伫你的面前，至大至灵无通比。愿阮所有一切拢受你，愿所有一切拢归属你，愿所有一切拢学乐为你的名大做大。愿你的名甲阮三个同在，你来献上阮的感谢学乐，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阿门。咱来吟这首，你是独一真。主啊，我牵挂。
主啊，我情愿当行死命路，较无你荣耀同在，体会在地，哪亲像伫天。主啊，我希望有你的完全，毋捌你同在徛起，享受在地，哪像伫天。你是至大至灵，无通比。我的性命存我拢属你，我的心志，我的神，我的心志，拢总向你来表示，你是独一真。来，我来念一摆，主啊，我情愿。主啊，我情愿，当行死命。你是至大至灵，无通比。我的生命存我拢属你，我的心，我心志，拢总向你来表示，你是独一真，你是至大至灵，无通比。来念圣诗34首，天下万邦万国。